真多。啥？涨水了，坑里鱼都跑了。一会儿我给你快别修了，别修了，俺妈打电话说要可下太大，坑里涨水了，鱼都跑了。怎么会？赶紧回家瞅瞅，赶紧。走，赶紧，赶回去瞅。记得水太多了，往外抽水了。谁知道这是哪段路？评论区打出来，我看咱们是不是老乡？这是离河中桥，看这水多大。看水多大，涨水了。爸，你看那水为啥？地都被淹了，被水围住了。这坑里边的水都要马上漫到路上了。原先这坑里面都是干净，看现在的水大不大？水推船一岸不移，刀切玲珑丝不断，山高水远情不离。渔民有鱼吗？它是真多鱼都跑出来了。有鱼吗？咦，真多啊！哎呦，踩着我脚！这估计鱼都跑到那儿了，坑里了。这是个连着还是通着的？这不是红鱼吗？红鱼，好像跑里头。鱼跑了，心疼死了。上网兜里自己钻进来个楼下。咱们上地里逮吧。这一炸着，鱼都跑不了了。够不够长？够。这逮了以后边的收获一点也不大呀，都逮着这个。